广西出现神秘生物，老虎都要忌惮3分，它到底有多厉害？广西村民在山上发现一只有着金黄色毛发的动物，就像是一只豹子一样。在村民发现它的时候，它还在攻击一直没有成年的小水牛。村民仔细看了看，似乎是山彪，并且他听说老虎见了山彪都要礼让3分。村民看后感到一阵后怕，山彪到底有多厉害呢？当地村民就上报了有关部门，专家根据当地村民的描述，认为这种神秘的物种就是山彪，它们是曾经广泛分布在亚洲地区的一种食肉动物。这下确认了是山彪后，附近的村民更害怕了。据说这种山彪非常凶恶，甚至连老虎和豹子都不怕。有传言说虎生3子必有1彪，而这个说法意思就是老虎一般只生2只幼崽，如果一胎生了3个，其中就有1只彪。彪就是因为先天的营养不良，身体瘦小软弱，一身褐色的绒毛又短又稀，还没有虎毛的条纹斑，所以母虎就不认它，不给它喂奶，还经常踢咬驱赶它，甚至将它扔到饿狼出没的荒野。从此彪就在被追杀的险恶环境中生存，它们的成长之路可谓是九死一生。它们为了活下去，吃森林中腐烂的食物，甚至是脏水，还在这种环境下学会爬山爬树，有时还会面对比自己强大的虎豹搏斗。就在这样残酷中的成长环境下长大了，成为了山林中的霸主，和各种猛兽争斗，以至于老虎都怕它，所以它们的身上往往都是新伤旧伤不断。山彪真的比老虎还厉害吗？广西惊现神秘山彪，老虎见了都要礼让3分，它真的比老虎还厉害吗？因为它们之间的生存地是有重叠的，所以它们之间属于竞争关系。如果不幸遇见，那谁的战斗力更强呢？食肉动物的较量，体型往往是胜负的关键，一般个头和体重越大的一方胜算就越大。所以从体型上看，老虎的体长在150到290厘米之间，体重最小为300斤，最大为600斤。而山彪的体长和体重体型远没有老虎雄伟，它们之间的体型差距巨大，老虎占有绝对的优势，所以山彪靠其他实力也无法弥补。古代就曾有对彪的描述，它非常凶狠，还敢吃老虎的幼崽，也就是这样的描述才流传出它比虎豹还凶恶的传言。那它真的比老虎还要厉害吗？它属于中等体型的食肉动物，一般会避免和虎豹打斗。它们也是非常聪明的，因为对手实在太强大，没有十足的胜算，它们是不会和对手去拼搏的。无论是老虎还是豹子，它们的体型和战斗力都能碾压山彪，非要硬刚它是不可能战胜虎豹的。野外虽然没有直接观察到老虎捕杀山彪，但是已经在虎粪中发现出山彪的残骸，由此看来，山彪比老虎还厉害，也只是传言，并不是事实。虽然它没有老虎威猛，不过却拥有猛兽的配置，肌肉很发达，爆发力强，四肢长，速度十分惊人，犬齿锋利，尾巴长，以及超群的听力。它属于独居动物，总是喜欢单打独斗，生性凶残，行动敏捷，并且它的食性还比较广泛，主要是以鼠类、飞鸟、兔子等小型动物为食，饿极了也会去捕捉比自己大数倍的麋鹿、斑羚、牛羊等动物，捕猎成功率还是挺高的。那它到底是属于什么动物呢？广西出现山彪，老虎都要忌惮3分，山彪到底是什么动物呢？其实它是一种中等身材的猫科动物，学名为亚洲金猫。它们喜欢隐匿在人迹罕见的山林中，凶猛又机警，从不轻易现身，会刻意的避开人类，并且数量也比较稀少。过去人们很少发现它们的踪迹，因此被称为是最神秘的猫科动物。近年来，我们可以借助放置在野外的红外相机，记录它们在野外的行为，让我们对它们有更多的了解。它的外形和古人描述的彪非常相像，因此叫它山彪。它们的一大特点就是有着丰富的毛色，毛色非常多变，还会有不同的花纹，有时候被人们误认为是豹子，其实亚洲金猫的脸部有很多白斑。它们在捕猎习性上还是比较凶猛的，还能捕杀比自己体型更大的斑羚和小型的鹿。不过它们能捕猎到最大的猎物，也就是小牛犊了，其凶猛程度和老虎是没有办法比的。并且因为有的金猫身上是有花纹的，外形和老虎有一些相似，所以就被误认为小老虎。因为和老虎长得很像，它们还被视为虎皮和虎骨的替代来源。它们有时还会被当成野味，而皮毛和骨头就会被卖掉。国外就曾收到过被刷成老虎皮的亚洲金猫皮毛。如今它们的生存现状并不好，随着大量的生存地的丧失以及偷猎，它们的数量减少了很多，它们的身影逐渐从我国南方地区逐渐消失了，甚至在一些动物园的亚洲金猫
也因为数量稀少，缺乏繁育条件，逐渐走向灭绝，也将它列为了近危物种，也成为了2级保护动物。但是我们对于它的关注和重视依然不足，也没有进行有效的繁育手段来扩大它们的种群。不过近2年，在南方地区又渐渐地出现了它们的身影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喜欢本期视频可以添加关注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